大家好，我是刘 Sir。那今天继续给大家分享丁磊的故事。2019年，网易的一名员工自曝被裁员，该员工呢加入网易5年，加班超过了4000多个小时，被诊断扩张型心肌病后，网易将该员工直接赶出了公司。此消息一出，舆论哗然。网易对此事件做出了公开回应，而回应中呢，自我开脱的说辞让网友更加愤怒。然而，这次暴力裁员事件，网易损失的不仅仅是名声。同年，网易在美股上市，受此负面的事件的影响，损失了70亿人民币。一个企业最重要的就是名誉，而因小失大，丁磊这次实在是犯不上。此事也被网友调侃：“猪撞树上了，丁磊撞猪上。”撞猪事件还得从2009年说起。猩猩事件能看出丁磊对动物相当感兴趣。2009年，丁磊在重庆吃火锅时，觉得猪血不好吃，回去就高调宣布我要养猪，随后马上成立了网易农业部门。丁磊这个人特别信风水，为了给猪选个好地方，丁磊邀请了多个领域的专家，既要考虑猪的健康，又要保证生态平衡，还得是一块风水宝地。走遍了浙江50多个地方，最终猪场定在了安吉。仅仅饲料，丁磊就投入了400多万。从宣布养猪开始，整整4年，猪场没有消息。人们一度嘲笑丁磊纸上谈猪，可丁磊这4年没有闲着。网易养猪不够专业，丁磊就自己恶补，在直播间还化身农业大师，激情四射地给网友科普。这位精致的养猪男孩不但给每只猪配独立宿舍，还让猪听自己家的网易云音乐。没想到做猪也逃不过每天0点听网易云流泪的命运。2013年，丁磊的猛猪出笼，大受好评。也许是当年养猪受到了太多的质疑，如今丁磊每年都要举办一场猪猪晚宴，向各界证明自己养猪的能力。2017年，丁磊为了猪录了一条视频火了。视频中的丁磊表示，赚钱也只是顺便的事儿。他的价值观就是把最好的产品给你，你经过理智的考虑后选择我，我不仅得到了认可，还顺便赚到了钱。网易云也是丁磊价值观的产物。丁磊不仅是个理工男，还是个小众音乐的爱好者。网易云出现之前，丁磊认为市场上的音乐都很 low。 他说，做音乐就是与灵魂沟通。2013年，网易云就立项了，不满足把网易云做成听歌工具，还要做成交流互动的社区，听完歌后用户可以进行评论互动。自古评论出人才，很快网易云就变成了深夜抑郁患者的交流平台。这些用户常用的词有失恋、大海、52赫兹的鲸鱼。2017年，丁磊把网易云评论印满了杭州的地铁站。你那么孤独，却说一个人真好，你别皱眉，我走就好。这些评论充满抑郁色彩的音乐被概括总结为网易云。2019年，新浪财经发布了一个重磅新闻，丁磊又要作妖了，在网易财报会上哭惨叫屈，控诉其他的音乐软件版权垄断。这一次网友可不买账了。要知道2015年，丁磊曾用5倍的价格从虾米手中抢走了华研的版权，独家垄断。这次丁磊闹，多少有点贼喊捉贼的感觉。不仅抢版权，卖盗版的事丁磊也干过，把周杰伦的歌曲翻唱版拿来擅自销售，后来被周杰伦的版权公司强制要求下架。丁磊呢，既不道歉也没有议和，在下架前把所有的歌曲400元打包出售。很多网友隔空喊话丁磊，当年你的网易情怀也只值400块钱吗？2018年，段永平在斯坦福大学演讲时说，现在把网易的股票基本都卖掉了，丁磊是个大孩子，那么多钱放在他手里我不放心。段永平眼里的快乐男孩为兴趣做生意，在未来如果这些兴趣无法转化成利润，恐怕也难以让资本市场看好。网易的未来我们拭目以待。丁磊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